今天北部和东北部的气温回升，各地早晚的天气仍然比较凉。苗栗以南的日夜温差大，基隆北海岸及台湾东北部有雨，并且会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。桃园以北、东部地区以及竹苗山区有局部短暂雨。接着来看各地的详细资料。